你几点有飞机啊？4点半。你为什么不睡醒了再走啊？红眼航班便宜。小郭，哥，跟我去趟北城开个会。11点多了。我跟姨妈打过招呼了，等忙完了我就送你回来。正好送一下我这个老朋友。还没有去过新的北城吧？我带你去看看。过去的我也没见过呀。哦，对，我爸不喜欢你，是不会让你进北城大门的。我一个东兴城的，好像也没有什么去北城的理由。那你现在不也还是在追我们北城的9球新星？走吧。这里就是我们的食堂。我平时要是训练完赶不上家里吃饭呢，我就在这儿吃。哦，我有的时候还会自己做饭吃呢。你饿不饿？我给你做点什么吧。之前都是你做饭给我吃，这次我做一顿给你。我事先声明啊，太复杂了我不会。那就吃面吧，正好你生日。吃什么面？牛肉面，要辣的那种。好，我去找找。为什么想吃这个？小时候第一次打赢比赛，我师娘做过。你师娘的手艺确实不错。你吃过吗？有一次打比赛，在郊区的体育馆，你师娘做了盒饭送过来。我们北城报名的人少，就我和一个师兄，他竟然多做了2份，所以我尝到了。我师娘确实是一个细心的人，她应该是提前打听过。没有挂面了，我只找到意面，行吗？都可以，我帮你吧。给我也做一份，我也想尝尝。接一下，少爷。快尝尝，我还没做过牛肉面。做的不错，以后常做。他可没时间常做，他练球呢。你没回国前，没资格参与我们北城的人员分配。这世界上是不是只有一个人能治你啊？我的事少打听。等一下。雷阳，最近不止一个人追我妹。哥，是吗？当然，其中一个还是超级粉丝，每次比赛都会到场，家境还行，家里有个上市公司吧。你别听他瞎说，那就是一个球迷。他这么优秀，有什么样的追求者，我都不意外。走了。
注意安全。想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。这回换成我送你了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。真的会回来吗？会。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。走了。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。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。柔软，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。有备而来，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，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哭了。你聪明吗？啊，当着他的面哭，让他心软，尽早回来。没有。我知道他在攒钱，攒够了就会回来。他的心太重，从小就靠自己，靠习惯了。回家。